白眉徐良。听饭馆这东家一说，真是又气又笑，暗自埋怨师叔沈仲元做事不妥。无论如何，你也不能用招夫类的办法挑这女婿，一旦惹出麻烦来，你怎么收拾？既然我遇上了，焉有不管之理？徐良盘算好了，匆忙忙把包子面条吃完，把钱汇了，就问这东家请问这个擂台在什么地方啊？擂台啊，您出东门，离东门8里地有座庙叫碧云寺，这擂台就设到碧云寺的前边。其实您就顺着大道往前走，那道上有的是人，随走随打听，准保不能迷路。好了，多谢多谢。徐良出了饭馆，转过十字街出东门，顺着大道他就走下来了。他一看那东家说的一点都不假，这道上的人屡屡行行不断呢，有的人怕去晚了都小跑，还有的赶着车骑着牲口的。大道之上是乌烟瘴气，徐良脚下加紧，赶奔碧云寺。一共8里地，还架得住他走吗？时间不大，徐良就来到了。抬头一看，哎呦，这是人海人山呐，支着棚的，打着伞的，两旁的山坡上都坐满了人了。果然在面前有一座大庙，离老远就看见钟鼓楼了。在庙前是个广场，果然搭着一座擂台。徐良紧往前走，但是他来晚了，是好地方全被人家占了。老心串到这儿也挤不进去，挪个地方也挤不进去。他打算见见沈中元，能劝说师叔不立擂，最好是别立。老心徐良心里是这么想的，不就是给我师妹找女婿吗？包到我身上，实在不行我到开封府给找去，我们那人有的是这是他心里想上谁了？他想到小七杰身上。开封府有小武艺、小七杰，小武艺的人一般都有媳妇的，包括自己在内。这小七杰当中还有几个是单身汉，那小伙长得一个赛一个，跟水灵奔一样，真格的就配不上我这师妹吗？所以他心中着急他就往前挤。这一挤，看热闹的不乐意了。有几个年轻人一回头，喂，挤什么？跟大蛆似的在这直咕噜。你没看前面这有人吗？徐良呢也就没言语。要不说这个年轻人说话别过了，脑袋一热逮什么说什么。旁边有几个回头一看徐良这模样，呵，我这位长得这尊容可不错呀。一瞅徐良挺大个子，虾米腰，面如紫阳干，两道刷白的白眼眉，眼角往下耷拉着，嘴角往上翘，大片牙，黑牙根，活脱是个吊死鬼。这帮年轻人一乐，我说老兄，您稳当点吧。这是招夫类，顾名思义，人家挑女婿，就挑谁也不能挑到您头上。您家就是没镜子，您尿跑尿法自己也照一照，
能选在你头上？你说你急什么你？这话说就过分了。呵，徐良一听这火这大，心说我找你惹你了，你不让我过去就得了呗，你干什么冤我损我呀？我今儿非在这儿过不可。老心儿一乐，哼，我你这个人真会说话，你真说对了，招夫累招夫累，我非要招这夫不可。你们呢，赶紧给我杀上，让仨西人过去，不让的话我可不客气了。哟，不客气了。这一说你有两下子，你想干什么？我想借路而行。说个借路而行，徐良往下一哈腰，磕膝盖撞前胸，就好像蹲在地上，把两只手往前一伸，扑了前面的人。往哪儿扑了？往肋叉上扑了。徐良那手都跟钢条一样，那练过鹰爪力，两个手指头一较劲儿，能把西湖都捏扁了。真要较上气功，都能把铁板打穿，何况是肉人呢？徐良拿这手指头一 K 这些人的肋条，这帮人可受不了了。呼啦朝往左右一闪，再看徐良硬钻进去了。外行人不明白，内行懂的，他这一招叫恶曲钻裆，这纯粹的气功啊！徐良心中暗笑，等挤来挤去，离着擂台不太远了，他站住了。老仙儿直起腰来，回头看看，不由得暗笑。这阵离这擂台还相差15、16丈吧，看得格外清楚。闹了半天，这座擂啊，不像普通比武的擂台那么高，那么雄伟，但是修的也不错。台高能有8尺挂零，上头铺着3、4寸厚的台板，把它冰的一点缝都没有。木匠呢，用拿刨子刨了刨，上头铺着毯子，4角都有台柱子，相当结实。上面呢搭着个席棚，一是遮阳，二是遮风挡雨。席棚的犄角吊着4盏宫灯，席棚的上边横着有3个金色的大字：招夫擂。台上呢还挂着上场帘、下场帘、八仙桌、太师椅，这台子挺宽敞。如果2个人比试拳脚，那是挺富裕。靠着台口的上场门、下场门有刀枪架子，什么刀枪剑戟斧钺钩叉躺连槊棒鞭锏吹抓拐子留下，18般长家伙，24路外5行的短家伙，10顿的石锁硬弓，应有尽有。这日台上啊站着5、6个伙计，看那意思是家人打扮，一方面在台上看东西，一方面维持秩序。徐良一看呢，来的不晚，可能这招夫擂还没开始呢，没人比武，也没看着女人嘛。徐良真猜对了，什么时候开始？正当午时。咱没说嘛，徐良吃饭那会儿，也就是上午9点多钟，他在打听完了，吃完了，再走8里地的路程，现在也就是不到11点那个时候，所以啊，离着比武还差很长个距离。就这样，徐良呢站在人群中，边休息边思索这件事儿。他一看，我师叔是下了苦心了，
就光修这台子得花多少钱呢？人工不说，光这材料也是若干银两啊！哎呀，你说费了这么大的力，我到那块3句话2句话就给破了，也显着不妥。大概我师叔心里是有把握，这爷俩下了决心，非利用这座擂台招夫。干脆我也别拦着了，我看看吧。如果事情进行的顺利，真挑一个有能为、五官端正的妹夫，那就拉倒。如果有人捣乱，破坏这座招夫擂，我再出头露面也不为迟晚。就这么办。徐良打定主意，他就站着没动。又等了很长一段时间，就听老百姓一阵大乱，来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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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徐良敲着脚往四外一看，没人啊，在哪儿来的呢？往前一看，这才看着，闹了半天，小诸葛沈仲元跟女儿沈春莲早来了，在碧云寺休息呢。沈仲元跟这庙里的方丈很有交情，为什么这擂台设到这儿呢？使用东西了，使唤水了，求人跑道送信儿了，都比较方便。碧云寺的长老特为给腾出个院子来，让姑娘在这儿休息。说来了是在庙里头出来。徐良揉揉眼睛，仔细一看，前面走着7、8个家人，家人开着道，躲，乡亲们，借光，把道路闪，借光溜。老百姓呼啦朝一闪，徐良看得更清楚了，在后面正是小诸葛沈仲元。哎呀，徐良一看呐，师叔可见老喽。当年那时候什么模样？小伙长得成帅了，黄白镜子尖下壳，燕尾8字胡。这人言语不多，但是肚子里可有东西，不然的话能叫小诸葛吗？大破崇霄楼、通往镇，他帮了不少的忙啊。另外我师叔有能耐，掌中一把后背尖刺雁翎刀，在武林之中那是有一号的。哎呀，人可别老，抬头纹也多了，鱼尾纹也密了，胡须里头也见了白的了。徐良真想过去跟叔叔谈谈，又一想别介，现在不是谈话的时候。他这阵心呐，光想我妹子的婚事，我过去一搅乱不好。反正我们爷俩有说话的机会，我就甭言语了。徐良就没言语。在小诸葛沈仲元的后面是4名丫鬟，2个老妈，中间就是这姑娘。但是丫鬟老妈都是短衣襟小的半，汗巾纱腰，手里头拎着柳叶刀跟花枪，一方面保护姑娘，一方面在这给助威。徐良还没见过这位师妹呢，他一看妹子低着头，看不太清楚，尽管如此也知道是个如花似玉的女子，个头腰身看出来了，浑身上下穿着一身绿，腰里扎着粉菱色的汗巾，脚下蹬着大红色弯弯战鞋，鞋尖上还有2个绒球，头上没带着珠宝玉器装饰品，用绢帕勒头，鬓角斜搓麻花扣，显着那么干净利落。姑娘腰中挎着口宝剑，在众人陪同下顺着梯子登上擂台。闹了半天，这个擂台啊分前后2层，后面可以坐着休息，这姑娘先奔后台了，小诸葛沈仲元在前面。
那几个家人把桌子板凳全摆好了，也不知道这沈仲元指挥什么，徐良听不真切。腰等了片刻之后，就见沈仲元把帽子正了一正，衣服抖抖，来到台口，冲着底下看热闹的一抱拳。众人唰一下静下来，别说话了，停了，别说话了，开始了。哗！沈仲元是抱腕当胸啊！各位父老乡亲们，子弟老师们，在下姓沈，双名仲元，我就是华阴县本街的人呐。大概我不介绍，各位也知道怎么回事儿。今天这座擂台要替我的女儿找个女婿，大伙儿听着新鲜吧？连我个人都觉着新鲜。不过呢，这是跟我女儿我们爷俩商议的。什么原因大伙儿很清楚。我女儿今年20岁了，有点个性，一般的人看不在她眼里。她要当面挑选这女婿，还用问吗？第一，人品得端正；第二，武功得有2下子。一会儿就开始，在场的各位谁都有权登擂，只要你登上擂台之后，我女儿相中你，通过比武认为可以，那你就是我门前的教课，这门婚事就定下来了。假如说你相貌长得挺好，武功不行，我女儿没瞧得起，这婚事也不行。翻回来说，你武功特别好，人样子长得不行，我女儿不同意，这个婚姻也得作罢。二者必须兼有。但是呢，这事儿我说了不算，得我女孩说了算。说这个人再丑，功夫也不怎么地，我女儿认为可以，这事儿也能定得下来。欢迎各位踊跃登擂，但是有几个条件啊。您定了亲的人了，您就不必多此一举了。您有妻子的人，您就站脚助威看个热闹。我女儿绝不给别人当妾。一经这婚姻定下来了，招夫擂就宣告结束，以后就当没这么回事了。大伙儿啊，只当看个热闹。如今我一看来了上万的人，各位真捧场啊！我是衷心的感谢。来日方长，我希望跟大家好好处处。可还有一件事我要说说，咱们华阴县也是大地方，南来北往，东东西西的交通咽喉要道，每一天在这路过的人也不在少数。我相信在人宠之中也不一定都是本地的人，过路的朋友也不少。您呢也只当看个热闹，您好好捧捧这个场。我不希望有人在这搅闹，不是吓唬众位啊，我这是关准立擂。不信您看看，有县太大人的堂谕，我已经报官了。如果您心术不正，企图在这搅闹，那讲不了说不起，我要可把你扭送到官府按律治罪。我希望不要发生这种不愉快的事情。沈中元说的非常客气，等说完了往后一退，好，现在就开始啊！
招夫类就是今天的半天，掌灯以前就结束。如果挑不出女婿，还可以验妻。说着话，他问后台：春红，姑娘准备好了没有？呀，袁伟爷，早都准备好了。现在开始吧。沈中原说完了，退到台口这儿，早有家人给准备的椅子跟桌子，上头摆着茶壶茶碗儿。老头在这儿坐着，一方面是压压台，另一方面帮着女儿参谋参谋。能离得开吗？沈中原做好之后，就见上场帘啪往上一挑，姑娘噌一声在后台就窜到前台。就见这姑娘来到台上之后，一句话也不说，先练了一趟五花拳，啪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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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啪。徐良啊，仰面往台上看着，这就是我师妹。嘿，人样子长得不错呀，难怪属于关中的美人儿。像她这副模样，还真是不可多得。再看看武术，徐良频频点头，罢了，不愧是名家所传。闹了半天，这九云老尼真有两下子，名师出高徒嘛。不然的话，我这妹子伸手抬腿不能这么干净。一个女孩子能练到这种程度，也就难得她下的苦功了。很好。徐良呢，一边看着一边点头。说话间，寺外是掌声如雷呀！好啊，练得好，好啊，好好！姑娘在掌声中收住拳脚，气不长出，面不更色。那位说底下都是内行，都是武林高手，都能看出好坏来吗？不是这么回事。练武的人也不少，内行也有几个，多数都是外行。干什么这么热烈呢？一方面是捧场，另一方面还有一部分起哄。明明自己不懂，硬在这儿装懂，所以这场上才这么热烈。姑娘收招定势之后，红着脸冲台下飘飘万府。在下沈春莲，哪位英雄愿意登台，小奴陪伴。我请头一位英雄，哪位登台？姑娘说话的声音不高，有点抹不开。沈中原站起来了，众位，我女儿让了啊，哪位先登台，我们欢迎。言还未尽，就在这第二排的人群中出来那么一位，这声音呢比两口水缸还粗，瓮声瓮气的。我家接光！老百姓一闪，这位提着袍子，顺梯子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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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登上擂台。沈仲元不看便罢，一看就一皱眉，就说这位啊不行，我女儿乐意，我也不乐意。什么原因？这位长得太难点了，平顶身高能有1丈1尺挂零，肩膀头宽了下也超过3尺啊，可以说是肩宽背厚，膀炸腰粗，
肚大腰憨，是腚大腰圆，太蠢了。如果这位长上毛，就跟山里那大狗熊差不多少。您再瞅他这脑袋跟这五官，这脑袋呀，就好像个坛子翻了个，底儿朝上，肚朝下，这大嘟噜腮，面如青蟹盖，满脸都是骚皮疙瘩，大酒糟鼻子头，鲶鱼嘴，满嘴大黑牙。看这岁数不小了，35、6岁。头上戴着软摊的壮帽，身穿原青色一身短靠，腰里扎着皮挺板带，大衣早就脱了，在胳膊肘这当啷着，背后还背着一把金背鬼头刀。看这意思不是本地人，不定是哪儿在这儿路过的。但是这位啊，一登上台，把大嘴咧的都到了耳根台这儿了，4两重的包子一对往嘴塞，谁都不带碰着谁的。您说这嘴有多大吧？哎，我说这个什么规矩啊？还标明挂号啊？还是伸手就来啊？沈中原赶紧站起来，朋友，欢迎您光临，请把大名赏下来吧。您告诉我一声就行，您是本地人还是外地的？哈哈，对了，我觉着得说一说。我告诉你啊，在下姓于，双名大鹏，我叫于大鹏，人送外号叫永金刚。我可不是你们华阴县的，我是潼关的。我告诉你老沈头，头半个月我就听说这儿要成立一个什么招夫类，我就做了准备了。10天前我就住到华阴县，1日3餐加上电饭账多少钱呢？我盼的就是今天，终于把这好日子盼来了。是方才贵千金这一登台，这一练武，哎呀，真使人着迷呀！我算相中了。这么办吧，您了就是我的岳父老泰山，我就是您门前的教客，请上受小婿一拜。跪下要磕头，把沈仲元气得鼻子都歪了，心说这还没比呢，你自己就先认定了，这不胡来吗？沈仲元一笑，且慢且慢，壮士别着急，刚才你没听见吗？我女儿得亲自挑选，还要看看你的武功如何，现在磕头为时过早。是啊，哎呦，这玩意儿还真得比一比嘛。好，我就按你的规矩办事。再看这于大鹏，把大衣搁到台口，噔噔噔噔又转了那么2圈，把胳膊抡了一轮，练了2趟拳，然后迈步来到沈春莲的面前。美人儿，咱俩这叫有缘千里来相会，无缘对面不相逢。来来来，你我2人比试较量。